朋友们，经过我这2天细心耐心的分析，我发现云南菜它根本就不是固定的，它是每个地州都有自己的特色菜。就他们之前吃花吃虫，我觉得很奇怪，如今看来不过是凤毛麟角，因为这里有太多你认知以外的食材。好家伙，这一想，这云南的美食可就太多了。什么腾冲的大救驾、曲靖的蒸饵丝，还有临沧的牛干巴、文山的汽锅鸡等等，不了解不知道，一了解简直惊掉下巴。他们每一个地州都会有自己的特色美食。此时此刻，我感觉我打开了一扇美食世界的大门，就有太多未知的美食等着我去探索。我现在激情澎湃，宝子们，我又发现了一个店，就是我昨天路过，我又看到了一个腾冲美食，我想去尝一下。走，就是他家，外面也都在摆桌。看了一会，了解同学们点这个叫饵丝，这肯定就是腾冲特色了。我也来整一碗。他家这人可是不少。大米做的，好吃的，好吃，我没吃过。跟米线差不多，米线是生米做的，饵丝是米饭做的。哦，出餐了，葱花香菜安排上。这个酸菜看着也好吃。这个是什么呀，老板？酸萝卜。萝卜啊。这个饵丝，我跟你们说特别搞笑，就我之前路过这种有饵丝的店，我都会觉得它可能那个饵丝就是猪耳朵切成那个丝，你懂吗？宝子们，如果说要用几个字去形容这个饵丝的口感的话，应该是鲜甜润。这个饵丝它是越吃越好吃，它又很有嚼劲，就是它吃到嘴里，它不仅有那种米香味，而且就是你嚼一会儿之后，你会发现它有一种鲜甜的口感。怪不得这边我看到很少有面馆，面馆特别少。是因为人家有饵丝，这饵丝真的是比面条好吃多了。我感觉我每天都在刷新新的认知，就有一种拆盲盒的感觉。我感觉我每一天都会挖到宝藏，你们能体会这种感觉吗？兄弟们，你们快给我多普及一些好吃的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